Hello， 大家好，我是大亨。我们现在在桃园的国际机场的第二航厦，那我们现在准备要前往洛杉矶去参加2022年的 WSOP 的世界扑克大赛。每年这个比赛呢，就是全世界最多人会来参加的比赛，它是全世界在10,000美金买入这个赛事级别里面，然后最多人参加的比赛。我们这次的队员呢 ，Alan，Hello， 大家好。那 Alan 本身就是我们一起以前在澳门一起住过一阵子，然后都在澳门打牌 regular， 然后这次也是跟我们一起去美国打牌这样。对，神一战。哎，我们访问到是闪电狼的教练吗？以前你说他吗？OK， 这是我第一次去 WSOP， 然后很期待，因为而且输了整整一整年在 Nature 上面，希望可以报仇一下。然后再来就是我认为最近近期在台湾看到最年轻很厉害的职业牌手飞体。嗨，这次去1、2、3、4、5个，最少要带3条金手链回来吧？我们一去就是纪念品店，老板帮我打一支，要几条几条？那你们觉得谁？最有可能的四个，自己觉得怎么样？我觉得都有机会啊，我觉得一定是都有机会的。这种真的很难讲。最高的，这我频道当然是我最高啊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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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总共飞了12个小时，现在终于快要到 LA 了。这次来美国的预算啊，我大概是抓了大概40,000美金的买入，10,000美金是主赛事，然后30,000美金是边赛。然后我们刚刚看了赛程，今天是15号到达 Vegas， 明天16号我们会参加第一场1500块 WSOP 买入的 Freeze Out， 就是你只能买一发，不能重买的比赛。那这场比赛我相信会非常多人，所以我今天的计划应该是我们到达 LA， 然后确定之后，我们就会赶快的去在前一天就先把比赛门票买好，这样隔天就不会太赶。好，我们遇到的第一个状况就是我们已经有队员被带走了。那为什么会有队员被带走呢？那就因为他要申报美金。那因为这次我美金的现金呢，我们有分开大家放，就大家我们这边4个人身上都不超过10,000美金，所以我们 OK。但是他们两个带的比较多，所以现在已经被带到小房间了。我不知道他们多久才会出来，所以我们现在先出去找一下接驳车位置，那看他们几个小时后才出来。跟你讲啊，只会替那光头被带进去真的是刚好，大家觉得很像逃狱出来跑狱。对，现在是晚上的7:20，我们现在在 LA 开往 Vegas 的路上。天气还是非常的好，非常的 chill 啊。然后后面两个新来的菜鸟也感觉非常的开心。最开心的是，我们正在前往 Vegas 的路上。那预计车程呢是需要4个小时。对，中间我们会停一间叫做 In and Out Burger。今天我们在机场的时候，我们就说，遇到状况。因为有两个人被拘留，就是石威跟飞体，他们带太多钱。那今天是为什么被拘留？就他问我带多少钱，然后我说是因为，然后远远看到他，我就看他在比六，我说怎么了吗？他说他们是看不懂，我不知道那个 hungry 烧人是什么情况。然后我就你知道我怎么跟他说吗 ？Two six， 你说。他听了3次之后，他就拿纸跟笔，然后写下来，打一个问号，然后给我看。我都，我语文英文是蛮好的啊，我不可能英文很好，但是不是扑克的就不喜欢。然后我们就被带去那个，那里面他有问你们什么吗？然后他就问我，对，就是写一些表格什么的。然后最好笑的是那个人，因为他很严格，他问我说。What is your airline？ 然后我一直想不到 airline 这个词，然后他说 What？ 然后他就说 What is your airline？ 我就说Sorry, my English is bad. This is easy question. What is your airline？ 然后我就疯掉了。我跟他说中华航空。我跟他说中华航空。他是华人吗？他不是。他打电话，然后叫那个一个翻译过来。这段我听得懂。他说 She is a nice guy, but he can speak.应该是，他就说这个小孩子是好人，可是他完全不会讲。飞，你是什么状况？我好想用。我是一开始就是他问我带多少钱，我就说31万美金，3万1000美金，3万1000美金。我就看到22岁嘛，22岁。对，那时候我就在那，那时候我们在外面，我说
哎、欸，对，然后你22岁带那么多钱，他们会说你到底干嘛？对对，他就说为什么你有那么多钱，然后你有什么工作？我就说我是一个学生，然后说啊，为什么你有那么多钱？这样说干，这样你讲哪口口就好、啊。没有，我就跟他讲说我妈给我的、啊，就假装富二代。yeah. 我这次预计买入的成本大概是介于3到4万美金之间。我预计边赛是要打3万，主赛1万，预计最多打到4万美金，不超过10万美金的买入。台币是台币就将近预算大概就100万到120万之间。那你期望值是多少？我期望值是1000万美金，因为主赛是冠军就是1000万美金。对啊，你就是得达到首链才能回家哦。我都会看到我儿子都已经18岁了，因为飞体他是本身啊，他是。比较算是现金桌的牌手，可是他的基础非常的好。那你比较没有参加过什么比赛，可是这是算是第一次打的大比赛，国外的也是第一次嗎，算是第一次。而且其实当初我也是很犹豫啊，然后反正因为我就觉得我又不太会锦标赛，我不太会现场，然后我干嘛要去花很多钱来打这个？然后他就叫我就来体验人生，我想说啊，算了，体验人生一下。你带多少钱来？多少钱？4万美金，你自己赚的吗？他自己都对，他自己赚，但还22岁哦。Oh my god， 还是学生哦，还没当兵、哦。难怪你会被海关扣下来。那你的预计呢？你这是带4万美金，你想要多少钱回去？想要多少钱啊、哦？那我也要1000万。我要那我们drop，那我们 drop， 我们一二名 drop 了，一二名 drop。对 ，OK OK。来，我们再问一下紫薇，就是你带了多少美金过来？10万，也是4万美金。OK， 那我们你的目标呢是多少？你希望带多少钱回去？跟你期望带多少回去？我希望有250万，差不多这样。嗯，因为我觉得对我来说，飞碟是因为我大概可以评估一下自己现场的水平，然后我觉得这是最关键是第一次来，我觉得能体验到就很好。就是我跟菲利都当做一种适应一种国外比赛的感觉，我不求那个，对，我觉得不亏钱已经是很赚，因为对我来说不亏钱感觉就像是赚到了一个多月的价值。哎，我说实在，我觉得哦，其实我的经验哦，那种第一次来都烤饱了，我也这么觉得，烤饱了，所以啊，我要找机会跟他们换趴，降低我的风险。那 Alan 呢？嗯 ，Alan 呢？你说这一次带多少钱吗？对啊，现金部分我带差不多10000美金，但我自己有准备就是虚拟货币、数字货币的美金，大概15000左右。所以预计呢，这次你要带多少钱回台湾？当然希望就是跟以前在澳门当职业选手一样，就是希望可以 double up， 最低的基础就是希望可以 double up。我认为，如果假设你有办法带100万过来美国，然后带200万回去，我觉得这就是一个在实际上能够达成一件非常不错的一件事情。哦，就是那个、The Strip 啊，这一条很有名的、很长很长的 The Strip。South Point， 这还是比较外面的、啊。然后时钟剑，那个城堡那一个，开始要进入里面了，这还算比较外围一点点。这大概算是4040，对，差不多。我们终于抵达的，我们要住 Airbnb。原本想说要拍个开箱，可是真的太累，我明天早上再来拍。我决定要先好好的睡一觉，就是这样。终于抵达，现在是晚上的11:30。目前我们从出发到现在，大概总共搭飞机花了12小时，我们大概1点多到，将近我们花了23个小时从台湾，然后到达 LA， 然后开车过来，然后现在终于安顿好了，所以我们现在明天开始，我们就是要准备补光、输光、为国争光，但是不会输光，我觉得我会赢得非常的棒。你说把别人赢光光？对。对，是应该是把别人赢光光。那今天就是这样子啊。如果喜欢我们频道的，请帮我们订阅、分享、按赞，并加入我的群组，跟我们聊扑克哦。希望接下来几天我会有更多的啊，不要废话，这样子、啊，拜拜。